今年公司出口业务不断增加，我们拿下了国内多家商品车生产厂家的授权，在国外又新增了几家海外服务站，出口车辆可以在海外进行维修保养。今年截止目前，我们公司出口商品车5000余辆，贸易额约2.3亿元，同比增长45%。